花莲有轿车失控撞上路旁的车辆，整台车瞬间弹起4轮朝天。另外，在新竹则是有树倒下来，差一点砸中人车。凤凰台风还没到，但这强风已经先出了灾情，就有路树被吹倒，树干横跨车道，导致前后2台车都差一点被砸中。 黑色轿车疑似没注意路况，猛力撞上路边白车，整台车瞬间弹起炸喷，乌龟翻4轮朝天，车轮狂转。花莲秀林台九丙线惊险车祸，后方骑士吓坏，赶紧绕道闪避。恐怖一幕也发生在新竹。哎呦，好搞！还好他开得快。 大树不敌强风，庞然大物瞬间倒下，白车狠催油门冒险通过，差点就被砸中。后方黑车紧急刹车逃过一劫。风比较大啦。新竹路树不敌强风，应声倒下，还差点砸车。我靠！同样在新竹路口车流停等红灯，左侧轿车高速窜出，狠撞左转骑士，机车遭横撞，原地喷飞，在空中翻转至少3圈，重摔在地。 新竹香山骑士闯红灯左转，被直行车横撞，整个人腾空旋转好几圈，喷飞好几公尺远，所幸没有生命危险。而新北新庄惊险瞬间，黑车突然失控冲出，逆向往骑楼消防栓猛力一撞，消防栓被撞断，水花哗啦哗啦倾泻喷出。 水柱不断涌出，有如喷水池。好在肇事驾驶只有轻伤，但警方从他的车上搜出丧尸烟毒，是否因为独家肇事还要厘清。记者中部综合报道。 我是徐国豪，在中视新闻首次坐上主播台，体会到播报新闻所需要的稳健台风，以及掌握突发即时新闻的随机应变。为观众播报最及时的新闻，就是展现专业的时刻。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